中国零食江湖有一个即将消失的门派，他们端坐在一台漆黑的铁葫芦大炮后，不停地旋转着大炮，所有人都在等待着一声巨响，砰！你捧着一盆爆米花，望着眼前的大叔，暗暗地告诉自己：我以后也要成为这样响当当的男子。而他已经在烟雾缭绕中走向下一个街坊。这款充满中国风的神奇粮食放大黑科技，其实最早是19世纪英国人发明的，20世纪初被日本人学了去，随后又从日本传入了中国。80年代，西方早已流行起了电影院配爆米花的小资生活，但仍然清贫的我们，带着这样一台已经被它的发明者遗忘的爆米花炉子，走街串巷，成了那个让所有孩子们都崇拜的爆米花大侠，恨不得希望如果爆米花大叔就是我爸该多好。所以，光用一个爆字远远不能表达我们对中式爆米花的尊重，我们都尊称它为爆米花。我是不白痴，我真是太有文化了。